大家好，欢迎大家出席2016年国际华语辩论公开赛新变的初赛。这里是火道馆馆长的第六场踢馆赛。我是今天的大会主席李申红，王书静则是今天的计时员。此项比赛将以电子计时器计时。比赛开始前，有请场上的八位辩手自我介绍，有请。正方一辩杨帆。正方二辩郭瑞。正方三辩李哲。正方四辩王瑞，请代表炸碉堡队向在场各位问好。反方一辩林胜伟。反方二辩王彦博。反方三辩彭胜伟。反方四辩刘正武，请代表亚洲杯一山不容二虎问候在场各位。好，谢谢场上八位辩手。今年新辩初赛是以道馆赛的方式进行，馆长队伍将拥有三枚徽章来招纳队伍入馆。道馆队伍和踢馆队伍比试后，只考量挑战队伍是否有资格获得徽章。三枚徽章发放完毕后，道馆闭馆。换言之，新辩初赛不会有评委，不会有胜负，只有徽章。成功获得徽章的队伍既可成为所获徽章道馆的成员队伍，可代表道馆应战其他踢馆队伍。最终，馆长队发放徽章的三支队伍将会成为团体晋级次赛。初赛我们将采用新国辩赛制，换言之，除了自由辩论以限定双方各有四分钟外，其他环节没有限定时间，而给双方各19分钟自由分配，每个环节必须用满一分钟，每个环节结束后将通知剩余时间。事不宜迟，比赛马上开始，请现场的观众把手机调至静音模式，以免干扰比赛的进行。今天的辩题为正方以和制暴更有效，反方以暴制暴更有效。首先我们有请正方一辩进行立论。谢主席。大家好，一战以后犹太人想要重回故土，在移居巴勒斯坦的过程中呢，与当地的阿拉伯人展开了一场血腥的土地斗争。阿拉伯人企图诉诸战争夺回他们的土地，然而换回的不是领土，却是一次一次的伤亡。第四次中东战争之后，双方展开了谈判，为了在战争之外寻求一种和平的解决方案。以和制暴和以暴制暴是在面对暴力、暴行和暴徒的时候两种不同的手段的制止方式，比较何者更为有效，就是看以和和以暴何者能够减少暴力的发生。下面我方将从两个方面来论证我们的观点。首先，以和制暴既保护了被害者的利益，同时也保障了施暴者的权利，从而避免了暴力的升级。前段时间网络上有一个拐卖儿童，网络上疯传了拐卖儿童的人贩子应该被判刑的那样一个例子，而人贩子呢，他们的暴行激起了人民群众心中的愤怒，那人民群众心中的怒火就像点燃了火线的炮弹一样，他急需要一种释放，却忘记了静下来想一想什么样的惩罚才与这样的暴行可以相匹配。于是一个人拐卖了儿童，那我们所有人民群众的怒火就想要把这个人贩子拐进了地狱。以暴制暴将原本的施暴者变成了受害者，于是你惩治了一个暴行，你自己却成为了一个暴徒。那个原本的施暴者，他可能会因为被过度的惩治而感到不服，感到委屈，所以他会进而卧薪尝胆，来年再战。而以和制暴呢，在双方的诉求上面，他们搭建了一座沟通的桥梁，通过平衡双方的诉求来在彼此心中画上了一个暴力的句号。当你的诉求能够被照顾，我的诉求也能够被照顾的时候，我们没有了动手的理由，暴力自然就可以消解。第二，以和制暴为冲突提供了暴力之外新的解决手段，使人们变得更加理性和克制，从而减少了流血事件的发生。从远古社会到今天，无数的战争无一例外的需要流血和牺牲，过往的教训使得我们希望战争从我们人类的文明中被驱逐出去，于是不断诞生出了国际仲裁法庭、联合国还有和平共处五项原则等等基于契约精神的这些成果。在合约的限制下，我们拥有核武器，但是我们也克制地避免使用核武器。但是在蛮夷的时代，部落与部落之间可以一言不合就开战，
而今天地区之间的冲突往往通过谈判，通过仲裁的手段来化解，暴力的手段在逐渐的淡出我们人类的文明进程。诚然，我们不能完全的杜绝所有的暴力行为，但是以和制暴在这种解决手段的引导下，我们人心中那暴徒就没有被诱发的动机，而社会的暴行在合约的威慑下也被驯服。因此，我方坚定的认为以和制暴更有效。谢谢。好，我们继续正方一辩，您方还剩下的时间有15分钟50秒，现在是质询环节，请反方四辩对正方一辩进行质询，有请。谢谢主席。各位好，刚刚没有确定一下几个字词最基本的概念哦。诚如您方所说，这个题目要讨论的是用和的方式还是用暴的方式更能够减少暴力的发生嘛，对不对？是。好，那我想请教你哦，暴最极致的暴力是什么？伤害别人，比如说把你杀掉这样。哦，把它消灭是最极致的暴力嘛，对不对？最极致是这一个。对暴力。好，那我可以理解。对啊，没有，那我想问你哦，如果我们要减少暴力的发生，直接把施暴者消灭掉，是不是他再也不会施暴了？理论上是这样。理论上是这样，所以是不是在这把他杀掉，他的暴力就是发生的几率是零？跟把他用道德劝说，或者是给他相对应的您刚所说的谈判，或那是不是还有可能会活着，还有可能会施暴会再犯？来，对方辩友这样子。对，就算这个人他对我施暴了，他也是一个人。我们需要，我想要保障我的利益，但是我们同样，西端没有回来。我们刚刚讨论的东西是减少暴力的发生嘛，对不对？是是，我们把一个杀人犯直接杀掉，他再也没有杀人的可能。看哪一个把一个杀人犯留在这个世上，给他道德劝说，哪一个再犯的几率比较高？如果他死掉了，他当然是不会再犯。谢谢您方。那我对吗，我再问你一个问题哦，您方刚刚论点没有说到，现在这个世界上有很多的冲突是透过谈判和沟通来化解的，对不对？是。那没有，就算有这样的例子，又怎么能够论证它比以暴制暴更有效？它有跟暴力做比较吗？我们来宏观的看待这个问题啊。对，回答我问题，它有没有比较出比暴力来解决这个冲突更有效？对，放在宏观上面是可以比较的。怎么说？对，那你看，我们从远古时候，我们会冤冤相报，对不对？我以牙还牙，以眼还眼。但是我们在这一条历史的长河中，我们可以通过第三方，通过都没有给你30秒，你还在历史长河，还没有比较嘛，对不对？没关系，都没有，后续跟大家继续说明，谢谢大家。没关系，没有，谢谢。好，谢谢双方代表。反方还剩下的时间有17分钟05秒，接着我们有请反方一辩进行立论，有请。谢谢主席。各位好，我们看对方没有一辩申论，他们举出来任何一个例子是透过和平的方式来解决的吗？一个都没有。各位发现了吗？他们一般要开篇说什么？他说一开始这个建国的时候，那个阿拉伯就马上来这个攻打你，结果以色列做什么？以色列难道是用和平劝说的方式就可以解决问题吗？明显没有。所以我们明白对方没有第二个论点说什么，他说国际仲裁，他说可以透过契约和平的方式来解决所有世界上所有暴力的问题。各位，这场比赛的重点不在我们要用什么样的方式，重点在我们对付的是哪一群人。什么叫以暴制暴？暴是什么？暴是指现况底下我们用各种违背人权，用各种凌虐，用各种这个不符合我们对人性想象的方式来施虐于他人的这群人。我们指的是哪一群人？恐怖分子。他为了要威吓世界上所有人，他可以轻易的把任何一个人的头砍下来，就只为了要威吓其他的国家不要解决他们。各位，对付这种人，对方辩友说的和平契约，对方辩友说的和平理性，有任何一个例子是用这样的方式来解决的吗？明显没有。解决的方式是什么？解决的方式就是完全的用我们所拥有的武力优势直接的歼灭这样的恐怖组织。解决的方式是什么？解决的方式是直接用我们拥有的任何能够抗拒，任何能够制止，任何能够毁灭他们有所破坏力的方式。各位，我们要明白什么叫以和制暴。以和制暴在过去历史上面有多少多少的人都是这样子来解决问题的。各位不知道有没有听过这个宋襄公的例子。宋襄公是什么？他是这个仁义之师的典故。他发生什么事？这个当今天这个当宋朝这个楚国要攻击宋朝的时候，他做什么事？他们兵临城下的时候，宋襄公说什么？他说啊，我身为一个这个有道义的人，我要等对方已经布好阵之后呢，我再这个发兵来攻击。结果等对方布好阵的时候，发生什么事？他一下去，然后举国被歼灭，他自己也死亡。
各位，遇到别人用暴力的方式攻击你的时候，解决的方法从来就不是用和平理性的方式来劝说他们，因为这样没有办法解决问题。还有什么样的例子？在德国，大家一定听过绥靖政策。在二战的时候，英美法他们用各种这个绥靖的政策来面对德国希特勒的各种举国的入侵，结果发生什么事？结果发生的事情叫做他们没有办法抑制希特勒，反而让希特勒助长他的势力，导致二战没有办法毁灭的结果。都没有担心暴力，都没有担心不和平，但不和平的理由就来自于对方便有用和平的方式自以为能够解决暴力分子的不和平。这就是我方最后担心的，他方说要用以和制暴的方式是什么？制暴的意思就叫做让他没办法施暴。那让他没办法施暴的方式都没有一遍搞，完全没有说任何方式能够用和平的方式解决。我方告诉你，用和平的方式，用宾拉，像我们怎么解决宾拉登，美国举国入侵，他完全没有办法回击。这就是我们希望能够告诉大家的事。面对暴力，我们就只能用暴力的方式让他完全没有办法这个回击。谢谢大家。好，我们谢谢反方一辩，您方还剩下的时间有14分钟04秒。接着我们有请正方四辩对反方一辩进行质询，有请。好，谢谢主席。来，你好。我想先跟您方确认一件事，就是首先暴的程度是不是有很多种，有轻的暴，比如说拐卖一下儿童，也有重的暴，比如说杀人。那照您方的逻辑，也有轻的回应他的方式咯。照您方的经济制裁，难道也是轻一点的拿你一点钱吗？我想先跟您方确认的只是暴这件事，暴是不是有程度之分？如果您方这个定义，我方可以接受，但暴跟暴两个暴是同一个意思哦。如果你要程度之分，我们的以暴制暴的制暴也可以有程度之分。以暴制暴，来来来，您方会认为以暴制暴两者的程度在现实生活中是一定会对等的吗？以暴制暴，在暴两个暴的前提，现实中可以对等啊。可以对等，跟一定会对等，这不就是罪刑法定原则吗？好，来，我照您方的逻辑，我跟您举一个最近发生的一件事。好，就是网络上朋友圈开始疯传一句话，叫“拐卖儿童处以枪毙的极刑”。对，先生，你讲好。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状况呢？当一个暴徒他施暴的时候，往往我们觉得自己很正义，我们很愤怒。这种愤怒之下，我们没有再把那个施暴者当成一个人来看。然后这个时候，我的评判标准，我认为的解决方法，在对待他，请问有没有可能对施暴者有不公平的对待？对施暴者不公平，公不公平当然是别的辩题在讨论，这场比赛讨论的是制暴。OK， 对对对，我们在讨论的是方式。你看后面说什么更有效？有效就是要制暴嘛。有别的考量的依据，我们今天就单纯讨论公有效。不要逃，不要逃，没有逃，没有逃。正面回答，一个不公平的方式在处决这个人的时候，他心里会舒服吗？他心里不舒服。OK， 好，我答到这个就好，接下来会再跟你答。所以呢，来第二点，好，你方今天刚才在四辩的时候有问到我方一个问题，说，我制服一个暴最简单的办法就是彻底铲除。对啊，是吧？你们就是这样讲的。OK， 好，来，我要问一下，假设今天一个人。他杀了人，是暴力吗？杀了人吗？对，是暴力吗？是暴力，暴力。OK， 我杀他是暴力吗？是暴力。OK， 他用了一个暴力，我制服他的时候他没了，我出现了。不是啊，法治。你看，我们在说的是制暴嘛，重点就在于那个 OK，、那个、我不要你不要绕到其他问题，我想问这个行为本身。请问是不是一个暴力消除的时候，新的一个暴力也同时产生，而真正的暴力是没有被得到消除的？不是啊，这个暴力得到消除了，我们谈的是有效嘛。好，谢谢，接下来我们会再继续。好，谢谢。好，谢谢双方代表。正方还剩下的时间有13分钟26秒，现在我们有请正方二辩进行立论，有请。其实我方核心想讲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们所有的问题不能通过暴力来达到我们的目的，不能不通过暴力来达到我目的的最关键的原因在不在于我与我们邪恶的势力结盟，而这种邪恶的势力结盟的思想其实是这样子的，就是我们虽然用对方面有所讲的暴力的手段去终结了一种暴力的产生，仿佛是这样的，但是实际上呢，我们仿佛变成了和我们最开始的那个对你施暴的人一样。这其实就是我方想讲的，就是我们用暴力的手段并不能去终结暴力，比如像日军侵华的事情，日军侵华虽然我方承认他现在也没有对
也没有对我方进行，没有对中国进行一个合理的公开的道歉的行为。但是我们在网上亦可看到很多有极端的左倾主义者同样认为用核武器去清平日本这件事情是合理的。那我们来看看这件事情真的是对他是一种合理对待吗？我认为不是。就像对方辩友也讲过，我们难道真的能把一个国家一个民族完全灭绝来用这样的手段来解决暴力，来解决暴力吗？我相信不是的，因为这样的话我们整个人类都没有办法生存下去。所以在这个社会，在这个社会的体制里，我们更倾向于一种使用一种交出自己本身的一种自然权利来换得一种法律权利的一种使用方式。对方辩友可能不太懂，我来给对方理一下这个观念的一个观念，就是我们将自己以暴制暴的权利上交给了一种国家，但是上交了一种公权力，而这种公权力赋予我们一种新的法律权利，而这样的法律权利来让我们去解决生活中的问题，让我们来协调生活中的一些问题或者一些什么。诚然对方辩友会告诉我们，就是比如你在枪击的时候，法律是不是也告诉你要枪击他，枪击他的原因是什么？是因为他上交出了他的法律的一部分权利，但是没有履行相应的义务。而这个相应的义务就在于我们生活在这个世界里面有一条运行的规则，叫做我尊重我的一种自由的权利，并将它上交给了公权力，而公权力也提供了一种我的责任，就是我要履行我应该做什么的责任。而这种应该做什么的责任，就是我们就是以核制暴的真正的核心，是我们一个世界的运行规则。而监狱等等，而这样要举例子，监狱等等这些东西都是因为我们触犯了这样的运行规则，所以整个合约体系下对我们进行一种限制，让它应得到应有的惩戒。而这种的惩戒的能力并不在于我们本身，而在于一种这是我们应该付出的事情。就像对方辩友所讲的以暴制暴这件事情，其实它核心的是一对一的面对的问题，而我方提倡的是一种我们将所有的问题都交给一种第三方来考量这件事情。对方辩友也可以举出比如我们在遇到正当防卫的时候应该怎么办，但是这样子的问题其实也是法律在它给了你一种正当使用防卫的权利，为了防止别人对你的侵害。我希望对方辩友给我们讲解一下，我们明确告诉你们我们在合约中应该做什么不应该做什么。而这件事情其实正像是马路上的交通法规一样，交通法规在马路上画出了许多的道路，让我们开车沿着道路走，而不是大家像希望的田野上四处奔波。这样的原因就是在告诉我们，我们关键是有马路的斑马线在引导我们走什么，而不是有交通法规在罚钱惩治我们走什么。谢谢。好，我们谢谢正方二辩。您方还剩下的时间有10分钟09秒，现在我们有请反方三辩对正方二辩进行质询，有请。主席大家好，对方辩友您好。对方辩友，您方在一辩的时候第一句话开宗明义的就告诉大家，在二次世界大战结束后以色列建国，隔天阿拉伯国家就率军队入侵了以色列，对不对？是的。对方辩友，请您现在告诉我，在您方的辩题之下，您认为如果你是以色列，你应该怎么面对这样的状况？我方的立场是以核制暴的手段、就是、没关系，您只要告诉我您概念中的以色列应该要用什么方式回应阿拉伯诸国联盟的军队入侵嘛？谈判的手段。哦，谈判的手段，那就是当他已经在入侵你的当下，而且你也知道他的目标是要消灭你，你还是要跟他谈判。那好，如果你的谈判代表今天第一个已经被杀掉了怎么办？我方是对方辩友，你要不要派第二个？第二个如果被杀掉了怎么办？继续跑。第三个，所以杀到犹太人没有了为止。 OK， 好，没有关系。对方辩友，您有考虑过犹太人的感受吗？对方辩友，但您这样的讲，对方辩友没有关系。那我问你下一个问题好了。大家都很清楚的地方是在1938年的时候，英国跟法国为了要满足德国跟意大利的向外扩张，所以召开了一个会议叫做慕尼黑会议，您有听过吗？有听过。好，面对希特勒当时的主张，希特勒当时的主张是什么你知道吗？哦，我知道。你知道，也就是他觉得因为今天捷克境内的苏台德区因为有长期有日耳曼人活动，所以这个地方应该是他的，没错吧？我不认同个人的理解在国家层面上。不好意思，您的意思是什么？我们现在讨论的是历史事实。哦，对，这不牵涉到个人理解的差异吧？我说个人的理解差异是在于，其实希特勒认为的，并不是所有人认为的。
不是，这但是现在重点是英国跟法国都认为他这样的理解是正确的，所以在没有通知对方辩友，我们现在讨论的是以核制爆一个历史上活生生的例子哦。同学，哎，对方辩友，不好意思，我又叫错您了。对，哎，对方辩友，您知道在整场慕尼黑会议里面，捷克本身是没有参加会议的。所以您，对方辩友，您知不知道捷克没有参加会议这件事？所以您想论证一个没有双方对等的条件下，最后给我们讲。不，您告诉大家的是，要解决国际侵略最好的方法就是谈判嘛。对，那我现在就告诉你，在这样的谈判里面，被处分的那一国连参加的机会都没有。您知道这件事吗？我知道，但是最后二战的结果是怎么样的？啊，不，等二战的结果啊，就是有一个国家用了三颗原子弹里面的其中两颗，把一个国家给打到，他以后不敢再侵略。对方辩友，您知道吧？哦，但是所以二战以后建立了联合国，这些对方辩友又是怎么理解的？哦，对方辩友，您不用问我怎么理解，待会我会告诉你我怎么理解。我只想问你嘛，在你的概念里面，当国际有冲突的时候，你告诉我要用和会，然后今天你告诉我捷克根本没有参加会议哦，那请问他到底怎么样的权益被保障了吗？所以一个不公平的和会并不能论证一种不公平的哦，同哦哦，对方辩友，好，那没有关系，待会再麻烦你用所有的辩词跟大家讨论一下您所谓的和到底是什么，还有它有哪些标准，谢谢。好，我们谢谢双方代表，反方还剩下的时间有10分钟55秒，现在我们有请反方二辩进行立论，有请。谢谢主席，各位好，来解释一下对方辩友的逻辑。对方辩友说，有一个施暴者，这个时候他被抓到警局，如果一群民众去围殴他，他就变受害者。这个时候他心中会非常的愤怒，还一定会想要来年再战。为什么？为什么他不会因为这样感到害怕，觉得自己知错能改？对方辩友论证有没有连结？照对方辩友的逻辑，新加坡应该天下大乱，因为新加坡动不动就给你来一鞭，来一鞭的时候，他心里就心中非常的愤怒，他打算来年再战。对方辩友，施以暴行，他到底心中会产生害怕，还是心中会更讨厌你，更想要以牙还牙？对方辩友，你要证明嘛？你没有证明，你没有办法告诉我结果。再来第二个，对方辩友说，这个世界很流行趋势用谈判，用经济制裁。我帮一边就问你了，你有没有实力啊？你有没有实力在这个世界上目前几个想象中最暴力的代表，比如说金正恩同学？金同学，他有害怕你的谈判吗？他有担心你的制裁吗？还是他动不动就告诉你，我手上有一颗原子弹、核子弹，我也要跟你拼了？对方辩友，你要举例告诉我，告诉我为什么今天的和平谈判会有效解决暴力？如果没有办法解决暴力，那我要介绍另外一个人给你认识的，菲律宾总统杜特地上任之后疯狂杀人，杀到之后连这个毒贩都醒了，没有人敢再贩毒了，为什么？因为他没有想到做这件事他自己就会消失在人间啊。当暴真的出现在是难以想象的暴力的时候，它的效果会立即而明显。那只剩下一个问题了，为什么立即而明显的事情我们不见得会去做？因为有效不代表应该。因为我们这个时代讲人权、讲人道、讲法律、讲法治，就是您方谈的我们是人。可是各位不要忘了，题目谈的不是以和制暴更有人权，还是以暴制暴更有人权呢？单谈效果，怎么样忘记当下的痛苦最有效？吸毒最有效。可是我们根本不会叫人家去吸毒啊，我们也不会鼓励人家吸毒啊。所以对方辩友，你今天论证的命题如果要论证有效，要告诉我和平的效果在哪里。反观我告诉你了，我们人类的历史上之所以进步，是我们忘记放下有效不是唯一评量一个世界该用的标准，所以我们才会说即便它有效，但是它不应该。谢谢。好，我们谢谢反方二辩，您方还剩下的时间有8分钟32秒，接着我们有请正方三辩对反方二辩进行质询，有请。谢谢主席。对方辩友你好。你好，大家好。来，对方辩友，我大概听出了你讲的这东西里面有三个问题，是一个一个来问你，好不好？当然。来，第一，你告诉我，我想先问你这样一个问题，是当我受到暴力的时候，我以暴力的手段去制裁他，我能不能去评判说我到底要用多少的暴力合适？越暴力越好。越暴力越好是吗？我无所谓，就是别人打了我一拳，我可以打断他腿。不够。不够是吗？我再把他打死。也不够，把他家也打死。把全家都杀了。对。所以对方辩友今天告诉我说，我们今天面对暴力的时候，我们可以无休止的使用暴力，用最极端最残忍的方法，甚至我今天不应该跟他有关系的所有人都杀了，我把全人类都杀了，世界只剩我一个了。如果你可以，那你就称王了。不应该但很有效。
不应该但很有效，对 对, 对，好，行，对方辩友其实跟今天他第一个跟我们讲的这样一个东西，其实是一个非常没有意义的东西。我们今天解决问题的方法是什么？意义的东西，杀掉全部的东西最有效。今天我得胃病了，最有效方法是什么？切掉，对，什么都不用管，最有效。其实是哦，但是我们不会选择这个方法。OK OK， 来，我们再来看，我们觉得承担痛苦。再来看对方第二个问题，刚刚你不断的问我们说。您方的一二辩都有问到我们一个说，到底我们是怎么以和之报的？就是实力啊，可能这样，您方可能没有太认真在听我们在讲，我很认真听，理解了没有很透彻？我来告诉你一下。好，今天我面对问题的时候，是我用和平谈判的方法，没人理你，当然不是跟他讲道理，没人理你，我不是在这边慢慢的跟他讲道理，他可以不理我没关系。那你要怎么让他理你？我今天面对一个打我的人，我不是在坐下来说你不要打我。那你怎么让他理你？你报警，金正恩不怕你报警。我报老师，无所谓，没有关系。无所谓，没有关系。有关事情是这样，对方辩友，我没有否认。你可以告诉我，有很多人他不怕，很多暴徒他不怕。那你怎么论证有效呢？对方辩友，你听我说，我现在正在告诉你，好，很多暴徒他不怕这些东西。对，但是有更多人他是怕的。谁？我告诉你，今天有了联合国这样一个东西在这边。联合国是什么？是所有以和制和更有效。对，但你举的那个不是坏人啊。不，对方辩友，听我说，对方辩友，听我说，今天联合国就是我们今天要告诉你报，我们到底是怎么制报的？谁怕了？都没有听我说完，非常多的国家都怕，他们不是暴力啊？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来，为什么？为什么？我今天如果不怕联合国，我中国或者菲律宾我要抢南海的时候，我为什么不开机？我不是暴徒哎、欸，都没有，一般人不是暴徒哎、欸，所以以和制和更有效这句话跟题目没有关系哎、欸。OK OK， 你要告诉我金正恩会怕、欸。对方辩友，我就告诉你说，我们用以和的方法来自爆，就是我们会诉诸一个第三方的公权力，让这个公权力来行使他的权力来制止这些暴力。他就不理你。第三，我想问对方辩友一件事情，你对方辩友刚刚最后跟我讲到一个人类进步的东西。对，人类进步的东西，在我们以前古代的时候，是不是战争特别多？蛮荒时代，两个部落之间一言不合，我们没有什么好聊的，直接打一架。而放在今天文明的时代，我们这种暴力是不是少了很多？我们不应该，但其实知道它很有效。对，但是是不是少了很多？对方辩友少了很多，但知道它很有效。对，所以我们看整个人类宏观的历史长河，我们是不是通过我们的不断的和平演变，把暴力从人类的人从人类这个人群当中驱逐出去了？我们文明了。好，行，谢谢对方辩友。好，我们谢谢双方代表。正方还剩下的时间有7分钟23秒，现在是质询小结环节，有请反方三辩进行小结，有请。主席大家好，今天整场比赛其实在论点上面大家应该都听得很清楚了，但是为什么一直讨论到这个环节还在那边讨论所谓人权感受到底有没有感觉，你有没有考虑到他的想法？事实上我们回归到最简单的题目而言，我们需要讨论的东西只有两个，第一个效度，有效最重要，这就是这个题目想要讨论的东西。我们没有去讨论在有效之余谁能够更有能力保障人权，谁能够让被惩罚者心中感到更愉悦，这些东西我们都可以讨论，不过很可惜的是我们不可能在今天的场上讨论。我们来看看正方的立论方式是什么。正方一直试图从历史的角度去告诉大家，很多的暴力你用暴力去解决它反而会形成暴力不断的循环。对方不断的提出类似的理由，第一个理由是阿拉伯入侵以色列，那我们来想想看以色列最后解决的方法是什么？是抵抗它，而不是像今天对方辩友口口声声讲的以色列你应该要寻求联合国的支援。第二个是什么？对方辩友又不断的告诉大家，像暴力会带来暴力，你看看二次世界大战的结果是什么？结果我们看到的是，二次世界大战的结果还是一样。当我们面对到无穷尽的暴力的时候，我们最后只能够用暴力的方法。我们希望用暴力的方法，并不是因为我们热爱暴力，而是我们希望用暴力的方式，让施暴者理解到彼此程度的差异，而让你不要再做这种事情。我们在历史上看到的东西是什么？是当第一颗原子弹下去的时候，广岛没有反应；第二颗原子弹下去的时候，日本投降了。接下来对方辩友不断地告诉大家，其实是我们误解他的意思了，他们认为联合国非常有意义。好，那我们来想想看，联合国有一个单位叫做安理会，安理会有没有支持过在对方辩友概念下的暴力行为？有1950年的韩战，还有1990年伊拉克入侵科威特。那我们来想想看，联合国的决定是什么？联合国史上也就只有这两次联合国出兵案。他们为什么要出兵？如果真的按照对方辩友所讲的，我们应该要用国际仲裁的方式去解决这样的一个事情。老实讲，联合国根本就应该要像1919年以后的国际联盟一样，根本不应该设置武力。
但是只要稍微念过一点点书的人都知道，国际联盟当初会沦为无意义的国际邦联性组织，最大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完全没有武力，完全无法制止侵略。对方辩友不断地告诉大家以和制暴较有效，还污蔑我们，我们动不动就要暴力。我们只是想告诉大家，第一个，在效度上直接把施暴者予以消灭，这个是最有效的。第二个，当我们还有这个选择的时候，不代表我们动不动就要用暴力消灭人家。但是在对方辩友的世界里面，暴力变成一个绝对不可以考虑的东西，所以才会有像对方辩友讲的那么荒谬的理由，犹太人应该要谈判到世上只剩最后一个犹太人。我们今天就是不希望世界上只剩下一个人，所以我们才希望用暴力的方法让暴力提前终结。我的讲席结束，谢谢。好，我们谢谢反方三辩，您方还剩下的时间有5分钟16秒，现在我们有请正方三辩进行小结，有请。今天前面的讨论的过程中，对方辩友其实告诉我们，他们用暴力解决的方法非常简单，我今天遇到什么事情不服我就去打他，并且他告诉我们说为什么我们不能使用暴力。其实对方辩友一直在问我们说我们到底怎么以和制暴了，他一直没有听懂。我们今天不排斥暴力，暴力可以存在 OK 的，当我们今天出现问题的时候，我们不会直接用我的暴力去打他，他打我了我会告老师，而不是跟他打一架。在这个例子里面想告诉大家什么呢？我们面对暴力的时候，我们用以和的手段诉诸一个第三方的公权力。比如说今天大家都非常，大家全人类全社会都共同承认的一个公权力，法律。我们遇到问题的时候我们找法律，法律可以使用暴力，法律所使用的暴力是我们每个人在接受这公权力的时候所让出了自己的一部分权利。我们让这个法律的暴力去制裁他，让联合国对方所说的那个出兵的那些东西，那安理会出兵的那些东西去制裁他，没有问题，我们没有排斥暴力。但是对方辩友，但是我们自己内心是和的，我们诉诸是一个和平的手段，暴力是公权力在使用的。对，这是对，这是我们要说的第一点。第二，对方辩友告诉我们说，是不这种遇到问题，遇到暴力的问题，很多暴徒，我们就是要去干他。那为什么当时打日本的时候，我们投下是2颗原子弹？不是直接投3颗4颗把它轰没了，或者美国还想称霸世界，我直接投7颗把地球给炸了，世界我的了。他为什么不是用这样一种方法？因为你会发现暴力的东西很多时候它会带来非常多非常多惨重的后果，它有的时候有非常多不确定性。最严重的一点在于说，暴力它真的是不是那么的有效，它很多时候仅仅是一时的有效。这就是我方前面所说的，因为我们没办法掌握一个使用暴力的度，所以在这样子一个情况下，暴力它容易出现一种叫做以暴制暴，对面被暴了怎么办？有效我再制暴，然后再制暴，再制暴，再制暴，没有结果的。所以暴力它仅仅是一时的有效。而我还有更严重的一点在于什么？我今天用我的暴力的方法去制止了它了，它可能消失了，我成为新的暴力了。在整个人群当中，暴力没有消失，暴力反而只是在那边循环往复。但凡我们面对问题的时候并不是那么的紧急，我们有时间思考，暴力它都不会是一个我们最终可以选择的一个方法。所以今天我们讲以和制暴想告诉大家什么？我们就是想告诉大家，今天我们不是看见一个强奸犯的时候我们上去直接把他打跑，而是让这个世界不再有强奸犯。谢谢大家。好，我们谢谢正方三辩，您方还剩下的时间有5分钟01秒，终于来到令人期待的这边环节，双方各有4分钟，每方环节还剩30秒时将有一声铃响提示，时间用尽时将有2声铃响提示，辩手必须立即停止发言。我们由正方开始发动攻势，有请。好，请教对方辩友，如果这个问题的解决带来了新的问题，是不是有效？对方辩友，请你先告诉大家，什么叫做这个问题的解决带来了新的问题？我只看到的是什么？当美国丢下2颗原子弹之后，日本就立刻停止了他的军事行动。对方辩友，我想反问你的是，日本请问在现在世界各地有没有发生过任何侵略行为？对方辩友，一个问题解决之后，它会引发非常多其他新的问题，就是我把它打了，我变成新的暴徒，会有其他人再来打我，这个问题没有得到很好解决。当问题循环往复的时候，你能说这个东西是有效的吗？您仅仅是一时的有效。不是吗？对方辩友，还是同样的一个问题，你没有回答。我只想请问你，在你的论述之下，日本显然应该不断的在日后，从1945年到今天都侵略，它有没有再侵略？我
我们给日本的条约制裁了他，让他不允许他有拥有武装。那么想问对方辩友，那今天的美国是不是一如一个霸权主义一样，依旧是在影响了全世界呢？对方辩友，如果日本会因为条约他就禁止这个武力的话，为什么我们要投原子弹？是不是因为他在经济制裁过后，我们根本就没有方法来制止他了？再请问您方举一个例子就好，一个就好，是哪一个是以暴制暴，然后结果循环，反正产生更大的暴力？六公权力，对方辩友来，没有，对方辩友来问您一个问题啊。我今天对您施了暴力，我是不是也成了一个暴徒？我只不过是为了报复你而已。是，但很遗憾，但对面我想问你，法律允许的暴力叫不叫暴力？法律允许的暴力，这叫做你让渡出的权利，并不是属于暴力。谢谢。所以法律允许打你几鞭，这个事情就不叫暴力了。法律允许杀人，这不叫暴力。对方辩友，法律那些是法律这个公权力，大家让渡出的这份权利，他来替我们执行这些消除暴力的行为，而我们所诉求的是一种和平的手段。对方辩友，对方辩友，不要来逃避了，那个口中的公权力就叫做国家暴力。所以对方辩友，告诉大家，用国家暴力来对付罪犯，是不是有效的行为？国家暴力对付罪犯的终极结果是更少的人敢去触碰法律。这个时候，这个时代是不是更少的暴力？所以国家暴力可以制裁暴力更有效，对方辩友，你不在论证我命题吗？所以还是想跟您方今天一直纠缠的东西，就是您方的有效到底是要缓一时之效，还是要长期有效？我方已经告诉你一时之效我们有效，你方从来没告诉我一时有效，那我方就要问你了，长期我们的没效是什么？举一个例子，我方问第二次了。对方辩友，我方今天你告诉我们说用法律的我们的暴力的手段去制裁他是一种国家的以暴制暴的行为，你有没有发现法律它真正影响更多的是法律支援你的那些没犯法的人？我们今天不只是有刑法，我还有其他很多的商法、民法，非常多的东西，它其实影响的更多，比你暴力手段的影响更多，以和的行为避免了更多的暴行的出现。对，徐航，对方辩友，你要明白一件事情，民法跟商法规范的东西是私人之间的契约权利义务，那根本就不是暴，要处理暴的东西是用刑法去处理那些犯罪杀人强奸，那叫以暴制暴。好，来，我想请问一下您方今天是就是打到怕跟打到服一不一样？对方辩友，我想请问你一个简单的问题就好了，请问您方有没有死刑？对方辩友，请不要逃避我们的问题。今天我们确实有死刑，但是我们今天法律到底是要让他打到怕还是打到服？对方辩友，不一定看你犯的罪行。对方辩友，我问你哦，以和制暴怎么让金正恩害怕？你可以举个听一下。对方辩友，如果中国断绝对金正恩的支援的话，这不就是以和制暴的一种手段吗？对方辩友，我一直不明白，对方辩友一直在跟我们讲的一件事情叫做什么叫做短？如果短期有效，而且长期上影响很深远的话，那这个东西到底叫不叫做有效？对方辩友，金正恩有因为大家对他的制裁有害怕吗？那 ISIS 你怎么用以和制暴让他害怕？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你今天打了一个恐怖组织的结果是他明天打回来，而真正的办法是什么？教化，这才是真正长远的杜绝暴力的手段。所以你的来，对方辩友，请你告诉我，你要怎么样教化 ISIS 当他要剁你头的时候？对方辩友，当我们今天所讲的笑话，我不需要告诉你我具体去怎么教他们，他们自然会有非常多国际上各种手段教他们。我们今天要告诉你的是，我们用过教化这种方法，让大家诉诸有一种合约的精神。我们面对问题的时候，寻找一个第三方的东西，用他的那部分公权力来替我们解决这个问题。发现了吗？我方问了你整场，现实怎么用以和制暴的方式解决？对方辩友完全没有办法回答，他们都用逻辑方式说啊，我们教化一下就好。各位，现实就是这些暴，没有办法用教化的方式教化。好，对方辩友回答您，现实怎么样？我们举一个例子，恐怖组织、恐怖分子，我们要怎么样来对待他们？不是以和制暴，不是你杀我，我杀你，是这样子，是我们今天营造一个比较和谐、相对和谐、没有仇恨的这样一个氛围，然后我们坐下来好好谈，我来了解你，你心中为什么恨我，最后才能解决这样一个事情。对方辩友，继承我方一辩的问题，你现在可不可以立刻告诉大家，国际上有哪一个恐怖组织是因为被道德教化而解散，而且解散前痛哭流涕？来，我你要想找以和制暴的例子，我方就有一个现成的人，曼德拉，很典型的以和制暴，从此南非在种族隔离的问题上不再有战争。来，我问一下您方，恐怖分子打我的时候他很残暴，请问您方对恐怖分子难道不想制裁吗？
首先回答你第一个问题，不管是南非的曼德拉也好，还是缅甸的翁山苏姬也好，你都没有办法告诉我他所采取的和平手段是基于他不敢，还是基于他的真正和平。第二个问题是，你还是没有回答我一个问题，就是哪一个恐怖组织他是因为感化而解散。刚被有基督教东十字军东征的时候，这件事情你不知道有意识到这件事情，它其实是对东对中亚国家一种侵略，对不对？但是为什么后来基督教不再进行东征了？我们为什么不能期待伊斯兰教会像今天一样，是会像今天的基督教一样进行世俗化的讨论呢？你要讨论十字军东征吗？那我们就来好好聊一下十字军东征。您讲的十字军东征，请您先告诉我是第几次十字军东征。好，来，我们来，现在其实打到意识的这个问题我们已经聊了很久，我想问一下您方，今天你我们就算制裁了那些恐怖组织，我们用暴力的手段的结果是不是我们成了暴徒，我们成了新的恐怖组织？是，我是没错，但是以暴制暴在谈的是更有效，所以我方一直跟你讲不应该，但很有效。对方辩友，我们今天所讲的有效就是要让这个暴消失，对不对？但是我今天变成了新的暴行，整个人群当中暴没有减少，它没有消失，只是从一个人身上暴转移到另一个身上，它没有消失，怎么会有效？对方辩友，这个暴消失嘛，我方看到了，你方说什么？你方说四分钟花了一整轮历史的时间，一轮自由辩举不出任何一个历史的例子，到底是您方选的辩题有问题，还是您方立场有问题啊？还有对方辩友不断的告诉大家，今天要以和为贵，然后我们要以和制暴，我们就算退今天退一万步想好了，如果今天那个不存在的恐怖组织真的因为和平而感动，最后宣布解散，对方辩友，你能不能够保证不会再出现第二个暴力组织啊？台湾有个连续杀人犯在捷运的叫郑杰，他之前伏法了，请问一下，我们用国家的暴力让他伏法这件事情，是不是可以有效降低解决暴力案件？当然可以。所以我们看到了嘛，遇到暴力，如果您方用和平的方式没有办法解决问题，真正解决问题的方式是什么？是透过武力暴力的方式才能够制止他们犯罪嘛？我们一直批评菲律宾的总统，甚至联合国都抨击菲律宾不应该做这样的事情，但杜特地完全不理你，为什么？因为他得到民心。为什么得到民心？因为暴力会让这个社会的恐怖分子不敢再施暴，一般和平的人都得到平安了。而且根据对方辩友的逻辑，今天菲律宾总统所做的行为应该会制造出更多的吸毒者，而事实上是什么？今天我们连看到连吸毒的人都清醒了，基本上这是很罕见的一个画面。原因是什么？就是因为杜特地告诉你，你吸毒就死定了。对嘛，所以今天辩题单谈有效，有效但不一定要使用，谢谢大家。好，我们谢谢双方辩手。现在是总结陈词环节，时间将会按照各方的实际剩余时间来计算。我们有请反方四辩做总结，您有五分钟十六秒的时间，有请。谢谢主席，各位好。其实这场比赛要讨论的东西一直都非常简单，让我们来为大家重新梳理这场比赛的脉络。首先呢，这场比赛我们双方要讨论的是以和制暴跟以暴制暴哪一种更有效，所以要讨论的标的是用哪一种样的方式去减少暴力的发生才是更有效的手段，这个是双方这场比赛里面讨论的前提，也是我们双方比赛的共识。可是回到这个逻辑之下，在进行实例的讨论的时候，对方辩友却一个例子都举不出来，究竟什么样的和的方式能够减少这个暴力的发生。我们从日本侵华，我们从 ISIS， 我们从各式各样古今中外的例子和发生的历史事件，都是要运用更厉害的暴力跟更强烈的武力手段才能够阻止那一个暴徒的出现，或是延伸。这件事情不就是从历史当中就可以发现的这个以暴制暴更有效的最佳例证吗？我们回到现代来讨论，对方辩友又想要去讨论说啊，国家这个可以透过公权力的方式哦，这样也是一种以和制暴的方法，可这样不就是国家暴力吗？我们看看菲律宾的总统不是也是用无止境的国家暴力去对待那些吸毒犯跟强奸犯，所以大家怕的不敢再犯呢。所以我们回到这场比赛要讨论的东西，手段更有效本身当然不是可以当然的证成我们应该要这么做，因为我们都会知道在法治思想开展之后，我们有需要在意人权，我们需要在意人性尊严，我们会有很多更暴力但是很有效的手段，我们会宁愿不去使用它，那是因为我们出于别的理由，我们出于别的尊重生命的理由而不去使用它，但不代表它更
不代表它不有效、欸、有效的东西就是能够减少直接让那个暴力全家都死光光，再也不会有任何一根暴力残存在这个世界上可以伤害大家。那对方辩友又觉得以核制暴的地方好在哪里呢？对方辩友又说了，因为以核制暴啊，可以让这个世界上最后留下来的都用透过交换都不会有任何的暴力再出现了。这地方有几个问题嘛？我们要讨论留下的东西是什么？我们当然都知道说，以暴制暴在手段上面叫做暴力，可在心态上面不见得啊。我们为什么要透过用武力的方式出兵伊拉克去制止战争的发生？我们出于正义啊，心态是正义，手段是暴力，达到有效的制暴效果，留下来的为什么还是暴力呢？一个正义的心态的人留在最后世界上面解决完冲突之后，他哪会恣意的使用暴力呢？这样的世界难道不是对方辩友所期待的那个制止暴力之后大家安然无事不会再破坏和平的世界吗？如果用教化，你只会不断的用道德劝说自以为是到自命清高的那个人，而使用一个没有效的手段，你最后还不是只是让那个伤害你全家的人那个继续活在世上，去破坏你的家园和破坏这个世界的和平吗？我方跟大家说，应不应该跟有不有效是这场比赛应该要去区分的两个不同层次的问题。我方当然可以很大方的跟大家说，有很多在这个世界上和这个历史上洪流当中发生过了非常可怕的暴力行为，去对付另外一个不很可怕的暴力事件，这个东西我们会认为不应该使用，不应该做，就如同我们不应该也觉得所有犯罪行为都应该同意处以死刑一样。那不应该这样做跟如果我们真的这样做能不能让所有人都不敢再犯罪有没有效？非常有效，菲律宾的例子如是，古今中外例子如是，以暴制暴当然更有效。谢谢大家。好，我们谢谢法方四辩，最后我们有请正方四辩做总结，您有五分钟零一秒的时间，有请。好，谢谢主席。今天其实对方的论概括起来三个字，红了眼，他着急了。今天对方看到暴力的时候他们感到很愤怒，这个时候他们会觉得打呀，该打呀，打完就好了吗？没事了吗？可是问题真的是这样吗？其实我们生活里大部分的人的心态跟对方是一样的，我们也面对一个被欺负的情况的时候，我们觉得反击打，打完就有效，所以我们看到拐卖儿童的那些罪犯的时候打，打到你以后不敢拐完了。可是我们今天其实为什么想要跟对方探讨有效，我方不是想要改变辩题里有效把它偷换成该不该，而是说我方除了看到当下的这一时之外，我方也发现一时的问题解决伴随新的问题的发生，这样无限的恶性循环之下，其实长远来看问题没有解决，长远来看问题没有解决，我这当然是没有效果的呀。比如说我今天胃不舒服，我把胃割了，可是我吃不了饭了，我更多的东西我的身体受到了更大的伤害，这个时候你跟我说切胃是有效的手段听起来很怪，庸医吧。所以我们今天来看，在诉诸于暴力的那些案例里，为什么他们在用事实来证明以暴制暴真的是无效的？比如中东战争里，阿拉伯人最早自己的土地被人抢了，他们这个时候很生气，怎么办？我打你。他们会觉得，他们也想到有一天他们也想到我要去诉诸暴力，可是打的结果是什么？你打了人家，人家再过来打你，他打了三次，打到第四次的时候，他发现不行。我打来打去我的土地越打越少，我打一次他打我打得更猛，这个问题无休止的解决不掉的，你发现没有？还有今天像您方讲的菲律宾的案例，我问一个问题，您方今天菲律宾的总统能待得久吗？他这样下去他真的能一直坐到那个总统的位置吗？可是某一天当他下台的时候，那些贩毒的分子难道不会东山再起重新猖獗吗？这就是有一个根本的问题在于用暴力的手段，你打到他怕，是不是打到他服啊？他怕的时候，其实他日后变得更强大的时候，他一样可以东山再起，卷土重来，这个问题不会解决，无效的。我们想探求的一种方法叫做我们心里坦然。所以这个时候我方来聊一下，为什么我方倡导以和制暴是可以解决问题的。以下三个层面可以来聊。第一，在事态的层面上，老实说没有什么是好好说话不能解决的问题的，如果有那是不会用套路。因为当
我们可以设想一下，你生活里面什么时候你会想要用暴力的手段想要去施暴？假设你今天买彩票中了头奖，你很高兴，所以你说我打他一顿抒发一下我内心喜悦的心情，很奇怪有没有？因为其实当我们内心感到舒坦没有疙瘩的时候，我们是想不到动用暴力的。这种情况下暴力是真的被根除掉的，我都没这么想，你说我怎么会打呢？而以和制暴的手段恰恰是我把我的诉求讲出来，你把你的诉求讲出来，我们找到一个双方的平衡点，我满足一下你，你满足一下我，我们心里没有那个疙瘩，疙瘩解开的时候我就没有再想要去动用暴力，因为我都完全不怒，我没有想要动用暴力的动机了，这个时候暴力才是长远的有效解决。来第二层面，其实在我们大家有没有在超市里常会见到一些小孩子，他看到一个柜台上比如说有一个很他喜欢他的糖果，他就马上跑过去然后拿下来抓下来就开始撕。可其实我们的人性里很多时候小孩子的那个样子就是我们原本的人性，我们心里都有一个暴徒叫做我的诉求，我看到这个东西很好的时候我想要，我觉得我应该占有它，我觉得它超应该属于我。可是我的诉求之外这个世界不只有我，还有你的诉求他的诉求，所有的冲突本质上是我们不同人的诉求之间来回碰撞，这个时候无休止的碰撞下问题无休止的存在，怎么办？我交出我的渴望，我交出我想占有他的这种欲望，而交给一个公权力，交给一个第三方，这个时候让他来分配，这样我有你也有我们都开心了，我们都不会想要施暴了。可是如果如他方今天所言的要以暴制暴的情况下，我不开心你不开心，并且我就算制服了你，那个暴力的人变成了我，这个问题很惨。好，那这第二层面，第三个层面上，在社会的角度，我们之所以不倡导以暴制暴，是因为一个社会里一旦它发生了一个战争，几百万人的生命因为你对暴力的不慎用就这样毁于一旦，他们不该。所以我们希望今天跟大家所倡导的是用理性和平冷静的方法来解决我们所面对的问题，而非用一时的冲动，因为暴力所带来的流血牺牲是这个世界任何一个人不应该去承担的。以上，谢谢。好，我们谢谢正方四辩。我宣布比赛正式结束，辩手们可以退席，谢谢各位的到来。那一片海那么自在，你留下的足迹每一步都那么实在，我一步一步的跟随。那座城市慢慢回忆，我牵着的是你，每一步都有你的爱，那一段时光最美都是你走过的，牢记着在脑海，这些